汉服节是汉服爱好者的盛会，也是汉服文化的一次大展示。在汉服节上，人们可以穿着汉服，感受传统文化的魅力，穿上汉服回到千年前，感受华夏民族的风采，欣赏汉服的华美和典雅，感受汉服的活泼和灵动，了解汉服文化的历史和内涵。汉服节是一次穿越时空的旅程，一起感受汉服文化的魅力。